事情是这样的，都知道小薄荷身为家里的嫡长女，那在家里可是拥有绝对性的地位。不但从小配备童养父，物质方面更是齐全。长大后的小海豹也非常谦让她，可自从接了小珍珠回家后，小薄荷可能是感觉到自己的地位受到威胁，吃醋就成了家常便饭，更是会对小珍珠大打出手，经常把家里打得猫毛乱飞。你俩不许打架了，都给我文静一点，再让他们反省一会儿，我先把家里收拾一下。清理一下客厅，开始清洁客厅。 22000帕超大洗礼，轻松带走满地毛毛的同时，还能做到零缠绕。遇见猫咪打翻的牛奶，还能干湿分离。低矮空间也不怕，它会主动低头搞定卫生死角。多重障碍也能轻松躲避，电线都能做到沿边清洁。打扫完回到基站一站式清理，算是彻底解放双手了。自从接了小珍珠回家后，小猫的东西也从2份变成了3份。小薄荷并没有因为新猫的到来改变生活，可从情感上，我还是会更偏向它一些，因为薄荷就是这样一只比较敏感的小猫。而新来的小珍珠呢？ 哪里有彩虹告诉我，能不能？当我同时养了一只农猫和一只蛋猫，蛋和农当然不只是形容它们的毛色，更多的是指它们的性格。海豹是农猫，没啥边界感；薄荷是蛋猫，边界感极强。当我对农猫伸出抚摸申请时，它的反应是这样的：好妈妈，好妈妈，就这样摸我。而蛋猫的反应却是这样的。 当它们遇见零食时，作为农猫的海豹更是急不可耐，而作为蛋猫的薄荷对零食的态度就是顺其自然。很明显，对于不争不抢的蛋猫将会得到主人的特殊照顾，给它填满高爷家麦肯鸡猫粮，高含肉量可以帮助蛋猫补充营养。单一肉源无谷无豆，低敏更安全，还有独立包装的主食冻干，一口下去满满的鸡肉香，性价比高，适口性也贼好。蛋猫吃完再让农猫洗一下盘子。看到这里，我猜你肯定会想，这样的蛋猫会不会受欺负？ 主包凭本事偷的小猫是根本不可能还的。不过既然来都来了，肯定是要好好招待一下。可到了晚上，我就发现这小奶猫精力也太旺盛了，不但凭一己之力就把家里的原住民都带动起来了，而且还上蹿下跳的，弄得家里猫毛乱飞，搞得主包是一直打喷嚏。没关系，妈妈，家里有肌肤雷海盐水必喷，你喷一下就好了。它是法国百年专业冰箱护理品牌，有0.9%的深海盐水，温和不刺激，喷头也非常细腻，大人小孩都能用。尤其到了小猫的换毛季，家里常备一个就对了。看来还是家里的嫡长咪才知道心疼主包。本打算小奶猫住了几天后就把它送回我妈家，结果，快走呀，我送你回家了。我不走，这就是我家呀！到底在爱谁？无人内心超不安，期不期待会不安，慢慢祝福一切。到底在向前迈步，不会在乎时间走多快。
近这只教薄荷跳远的小奶猫大家都很喜欢，今天就给姨姨们好好介绍一下它吧。其实小比嘎是我从我妈家偷回来的小奶猫，你别看它腿短短的，可完全不影响它在主播家蹦蹦跳跳。虽然顽皮，可她却是一个小女孩。由于当初事发紧急，所以暂时还没有给她起名字。经过几天隔离之后，终于迎来了她和薄荷海豹的第一次会面。首先，小薄荷对他的态度还是很友善的。可小海豹对他的态度，经常吐的小猫一脸口水。小海豹，我说你除了吐口水还会干嘛？这嘴巴都臭死了。为了防止别的小猫也被海豹训成小臭猫，吃医生的小饼干就要赶紧安排上了，每一颗都含有数千个洁齿气泡。海豹每天抓一把，嚼一嚼，轻松嚼走小黄牙，里面的洁齿因子还能一定程度的改善口腔环境。小猫爱吃又好操作，嚼起来嘎嘎香。小饼干嚼完了，果然现在海豹的小嘴巴还真没那么臭了，这下就不用担心小鼻嘎再被他口气攻击了。你可能不认识我，但你肯定用过我的照片当头像。这些头像我想大家应该很眼熟吧。你们肯定以为小薄荷是一只文静的小母猫，其实私下里它可是遇见好吃的就哇哇叫的小馋鬼，甚至每次购物回家后都要过一遍小猫的安检。又没有我的份，不想养了你就直说吧。瞧你这小眼神，妈妈怎么会忘了你呢？这不是给你带了儿童节礼物吗？沪上安以儿童节出的名画盲盒，就是我送给薄荷的6·1礼物，里面有不同的名画单单，都摆在小薄荷的猫窝里。元气小宝贝归我，名画盲盒给小薄荷熏陶艺术，简直就是双赢呢。虽然小薄荷已经快5岁了，相当于人类年龄30多岁，可是，在妈妈眼里，薄荷永远都是我亲生的小宝宝，所以小猫每年都要过儿童节呀。Every night, oh my god， 双声道 ，Clap the hands up， 双声道 ，Clap the hands up， 双声道。当我带小猫出门交朋友。最近听说我妈的猫竟然生宝宝了，而且猫妈妈还是和薄荷相处过1周的好朋友。看今天的天气不错，我就准备带薄荷去看看小宝宝，和小猫咪也社交一下。出发前先让薄荷选一下小裙子，再准备好礼物和猫包。担心孩子玩得太久，把猫砂盆也带上。刚出门的小猫对外面充满好奇，大眼睛圆溜溜的，好可爱呀！妈妈怎么还不出发呀？好，这就开车带你去。先把孩子抱上车，再把小猫的东西都放好。刚上车就看到小猫舒服的都快睡着了，看来领克07真是选对了。领克打开后排座椅通风按摩，座椅通风，座椅按摩，调节好了。用 Copad 在前排不用回头，也能查看后排情况。全车共23个哈曼卡顿扬声器，音质超好，导航声音还只在头枕音响传出，不会影响猫。一路上小猫不吵也不闹，舒服极了。好了，薄荷，我们到了。一开始还好奇的四处看，没一会儿就认出是姥姥家了。来吧，认识一下你的新朋友。溜了。幸好小猫也太可爱了，我也来好好吸吸。妈，你先别吸了，请问我可以养它吗？忍不住化身一条固执的鱼。